这关这几年，国内民众是真爱爬山。伫去年调民众爬山的时阵，造成玉山火烧山，烧十二天才把火拍花，投入救灾重建是了钱个了工。旅游局也要提醒民众，去山里行大，这点火用火，就要特别注意。一步一步行伫山顶，美丽景色，予人心情放松。最近台湾爬山人口哪来哪多，所以也增加山难风险。2021年5月，因为人类野火造成玉山火灾，救灾人员伫超过3000公尺高的悬山拍火，也着兼顾自身的安全。山脚甲山顶温度差真济，佮有日时甲暗时的温度嘛差真济，悬山顶空气较薄，喘气会较困难。大火的火粉嘛影响着人喘气，对个人的体力造成负担，这拢会影响着救火的效率。玉山大火造成的林木生态损失、救灾人数的成本加起来大约2亿，灾后的重建也真久长。尤其2021年参2020年相比，森林火灾就为53件增加到93件。经我们近10年的一个统计发现，其实大概90%以上都是人为活动所引起的，大概只有3%是雷击所产生的。台湾北部呢，它是因为受到气候的影响，它其实常年都是比较潮湿的。那主要是台湾的中南部地区，它在每年的10月到隔年的一个4月之间，它是长期的一个干旱，所以很容易有发生森林火灾的一个状况。年过就是春暖花开的时节，林木局提醒民众，爬山进前一定要做好自我评估。新婚的山区上好找专业导览员，做一个尊重山难的爬山人。记者杨淑静、曾海文、谢桂林台北报道。